我们看第十二题，第十二题的话说，现在有个斜面，然后它这个上面都有摩擦力，好，这个摩擦系数都是零，啊，这里摩擦系数也是零，然后由这个高 h 的地方这样滑下，啊，滑下来的话呢，这里有个小运，小运是为了防止它碰撞，也就是说，这个能量消量都是由于摩擦力的，而不是由于碰撞。好，那这样的话就滑过来，它滑到这里，然后他说假设这个长度是 L， 它的高度是 H， 那他要算什么呢？算那个 μ 啦，摩擦系数等于多少？好，这怎么做？我们知道这物体哈，从这里到这里的话哈，这里动能等于零嘛，这里动能也等于零，所以哈，这个物体受了几个力呢？受了几个力做功，万有力也要做功。那正向力没有做功，哦，啊还有那个摩擦力做功，哦，啊其他就没有什么力。那么外有力做的功哦，是等于做正功嘛？外有力做正功哈，哎，这 W 等于，哦，就是有外有力是做正功，做正功是 mgh， 然后呢，这个摩擦力，哦，这边的摩擦力呢，做功做多少呢？就是说。哎，减掉这做不公嘛，这等于 μ， 啊乘以那个正向力，哦，正向力是等于 mg 哈，哦，cosθ，哦，正向力哈，哦，跟 mg 呢在这个方向的投影，好，哦，这样抵消，哦，在这个方向立方公式合力等于 μ， 就 mg 哈，哦，cosθ 等于 m， 哦，这个是等于这个正向力，哦，μ 乘以正向力，所以这是摩擦力。按摩擦要乘以啊，乘以这一段长度叫 S。哎，啊，我们发现哦，你 S 的话哦，乘以那个 cos 西塔哈，刚好等于这一段。所以的话哦，这一段刚好刚好是斜面在这个方向的投影。所以这个事实上也不一定要斜面啊，曲面也可以。因为曲面的话哦，你每一小段投影嘛，每一小段投影过来的话哦，就等于呢，等于什么？等于整段。好，那我如果说是纸的斜面的时候，整个投影过来就这一段。好，啊，还要扣掉什么？扣掉这一段哈，它的什么呢？它摩擦力做的功，这段摩擦力做的功嘛，等于是 μ。啊，正向力现在是 mg 嘛。啊，乘以多少？乘以这一段的长度。这一段的长度哦，实际上是怎么变的？啊，扣掉什么？扣掉呢，这斜面哈，在这个方向的投影。哦 ，L cos 西塔，刚好这两项可以消掉。哦，这 μ m g cos， m μ m g s cos 西塔，这是 μ m g， 哦，这应该是 s cos 西塔。哦，这整个 L 嘛，啊，减掉这一段，这一段就是 S 在这个方向投影，啊，这刚好可以消掉，刚好可以消掉呢。这边啊，这个等于多少？等于是 mg 哈，然后 h 哈，啊减掉 μ mg 呢，哎呀，啊 mg 可以消掉，所以就可以算出 μ 来。μ 就等于多少呢？我把 μ l 移到这里 ，l 跟 h， 哦，这个就是答案。